上吃饭了。马上吃饭了。先吃嘛。你把那衣服脱了啊，睡了。今天晚上我们是开的空调，然后，待会儿看电视。好，今天还有一个晚上的休息时间，因为今天我没有去画画，对，放假了一天嘛。对，就是偶尔休息一天。就是啥也不想，啥也不那个，就比较轻松。今天我真的是过得比较轻松。爷爷晚上回来，爷爷晚上就回来了。爸爸来了，起来了。爸爸，哎，起来，哎，乖乖呀。爸爸给你穿衣服啊。开了空调不冷。来，妈妈呢？妈妈呢？不，喊爸爸，喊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。你来耶！你来多久啊？他刚来。刚刚睡醒啊？那醒了好久了。好久了。有没有适合吧？来一趟的是将人有你大哥，你买什么？都来了，看看，一家人都在看电视，我是不是要为你们准备点什么？你开的空调太大了。开空调开大了，那我开小一点，30度，开到28度可以吧？是不是要给你们准备点啥吃的？准备什么呢？咋这欢呢？吃奶都出汗了。是啊，开了空调，是暖和。今天晚上呢，我来为大家准备点夜宵，准备一个麻辣五谷凤爪，再加个凉拌萝卜，做到一起啊。凉拌萝卜吗？不是，凉拌黄瓜。那很简单哈，我们就吃一点哈。你这是准备拍吗？拿啥拍呢？拿啥拍？拿刀子拍呀。首先把黄瓜洗一下，去头去尾。要如何给你们做点好吃的呢？切好的黄瓜改成斜刀。好，我们现在得到了一盘拍好的黄瓜，吃下来呢，一股黄瓜的清香味。哇，你还加你其他的吗？那个不加。你吓得我。这是一盒五谷泡椒凤爪，然后呢，把它全部倒到这个里面。哇，这个要纠正一下，不是那个泡椒凤爪，是那个剁椒凤爪。什么？剁椒凤爪。对，剁椒凤爪。酸辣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得到了一盘夜宵，有荤有素哈。好甜。给你吃。要等一会儿吧。那个拍黄瓜就直接这样。可以吃了，还等什么？那我先喂完奶啊。接着吧。行。有泡椒。来，泡到这中间，一起吃呢。妈妈不吗？妈妈坐中间嘛。我在喂奶。我在喂奶。我现在就得到了一盘，你看，非常有食欲的，黄瓜泡椒凤爪，不是黄瓜酸辣凤爪。它这个跟那个外面吃的那个拍黄瓜很像。拍黄瓜很像，酸酸辣辣，好吃。哇，真好吃。你吃吧。我刚没吃过，刚没吃过。
你别滴着水啊，小心。来，你吃啊。啊？好像。好吃吧？哎，今天开着空调，喝奶都把衣服给脱了，不脱的话出汗。搁石头洞。这脸通红的，他这是血气方刚啊，血色好哈。是的，白里透红。这子睿的脸就是个白里透红的，一个苹果脸哈。要不要给他穿呢？这样子围着。围着可以，因为开了空调。你先来尝一下我做的，吃一点咯。做了这么大碗，总要把它吃完吧。难道我做的东西，我还觉得我做的东西怎么还愁销路吗？你这还是不是？不吃了。有了呀。脆脆的哈。是的。反正我们吃了这么多，还没吃到过一个骨头，挑的挺干净的，是吧？这分量还可以哈，是吧？是的。那子睿都看着你吃，等再长大一点，就能享受到老爸的美食了。吃完之后，你看头发都是湿的。哦呦，你这个成狗头铡了，这一瓶酒。哇，真的好吃。你觉得这黄瓜好吃些？你不吃啊？不是。哇。那黄瓜好吃。看着爸爸是想不想吃？都说你那个头发要去搞一下，你要不去搞一下？再留长一点，但是不是也差不多这么长？修不好。现在就剩黄瓜了，还有一个鸡爪，吃不吃？你吃吗？你吃吧。你吃。他老让他让这干嘛？吃嘛。没了。真的没了。都是黄瓜了。我觉得黄瓜好吃，脆脆的，好吃吧？比起光吃鸡爪，加点萝卜还是吃起来好吃一点哈。没错，警长。这个好吃。就吃的清爽一点，解腻嘛，是吧？我们的子睿不跟哥哥一起看电视哈。子睿，哥哥在看电视，我们家子睿就一个人玩嘞。玩个大手掌，爸爸跟你玩好不好？哎，你嘴太烦，还是不要干预太多。主要是你们在看动画片，我觉得一点意思都没有。走睡吧，8点半了，该睡了。早点睡，明天早点起。给我泡牛呢？泡牛了呢？